个是避震器，对，它是可以防止球击到球拍的时候的那个震动的那个力量。然后这个可能不太开心，然后这个是生气了，然后扎眼睛，然后可能身体不舒服这样，对。流畅的挥拍动作，灵活的步伐，他是网球精灵张凯珍。2009年，当时张凯珍只有18岁，首次挑战大满贯等级的美国网球公开赛，就一路杀进会内赛，更在东京泛太平洋女网赛击败当时世界球后 Safina， 展现优异的网球天赋。那是我转入职业的一个很大的转捩点，因为毕竟我刚转进职业，然后我就有那样的好成绩。张凯珍一步步迈向巅峰，2010年单打世界排名来到82名，准备在网坛大放异彩。不料他却在2013年因为左手腕受伤离开球场将近9个月。那时候我很害怕，就是可能开完刀我会回不来。那我也没有为了说要赶着回来，那我就把复健过程简短，我就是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好了，做到10成的准备，我才又回到球场上。历经受伤低潮，张凯珍重新出发，在光州市大运拿下女单及女团2面金牌。这一路走来，家人的支持是她持续前进的最大力量。这是史提奇，然后它是一个机长的造型，然后因为我的大哥现在是一个机师，所以就把这个当作是他，这样也陪我一起出去比赛。张凯珍的二哥张立源更是放弃自己的网球梦，转任教练，全力协助妹妹。向前踏。像前几年，我宁可你这样进来丢，我也不要你，比如说往后丢 ，OK？ 哥哥就一直告诉我，虽然说他放弃了他的梦想，但就是变成说他只是转换了一下他的梦想，可能不是当选手了，现在变成是教练，而且他更支持我。如果说我可以更好的话，他也会很愿意。情感好吗？还好啦，还好啦。常吵架，有时候沟通上会有一些。小小的可能就是说他有他的坚持啊，我会有希望，说我的希望是你能够去尝试。他现在讲话要小心，因为明天回来他可能就知道了，所以就被抄这样子。没有。今年的澳网亚大区外卡赛，虽然张凯珍最后单双打借以亚军坐收，无缘澳网会内赛门票，不过他也将继续在网坛拼战，挥出更好的成绩。